坐那干嘛呢？没干嘛。他们都走了吗？走了。关心人的时候态度也很重要、啊。你知道有一句俗话叫“刀子嘴豆腐心”吗？意思就是，嘴巴上快，但是内心却很柔软。 但是大部分时候呢，光是嘴巴坏就已经足够伤人了。那又怎么样？反正他们也讨厌我。谁讨厌你啊？你哥还是你尖尖姐？他们都讨厌我。也是，你做事风格确实挺讨厌。不是因为这个。我哥刚毕业的时候要回来，是我求他不要回来的。我害怕一个人跟着我妈。 从那以后，我哥基本上就没怎么笑过，也不说话，精神还不好，不知道在想什么。我明知道我哥照顾我们有多辛苦，我哥有多想回来，我。 其实你害怕也很正常，毕竟你还是个小孩嘛。我当时都十四岁了，我每天都在想着，我一定不要像我妈。和我做的事情，跟她又有什么区别？区别就是，十四岁还是人形挂件的年纪，但是五十岁不是。人形挂件？嗯，你想想看，你十四岁的时候，有没有什么生活能力？ 可不就是个人性挂件吗？也是啊。所以说啊，十四岁的你，那种程度的撒娇完全可以被原谅。而且你自己不也说吗？你哥不回来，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你。所以你怎么能说你哥不疼你呢？可是李尖尖那么讨厌我。 我哥一回来，他爸还有你们全家都在背后说我们坏话，我哥的心完全都被你们堵。哎，等等等,等，这些话你都听谁说的？你妈？<laughs> 你都已经十七岁了，你就不会自己思考吗？可是我思考之后也觉得是这样的。小时候，我对李尖尖，反正李尖尖就是很讨厌我。小时候？爸。 你说的该不会是，你摔破脑袋学撒谎说是李尖尖推你那件事儿吧？都这么多年了，你还在纠结这事儿、啊？什么叫纠结、啊？你当你尖尖姐是个小孩吗？这么记仇？都这么多年了，她早就忘了。你之所以觉得她讨厌你，其实是因为，你觉得对不起她。 你应该直接跟他道歉，不然你这么冷言冷语的，谁知道你内心在想些什么呀？我才不呢，他心里还不笑死我！哎，你看，你嘴上说的是你不要像你妈一样，但是其实你的思考方式却很像，因为你总把人往坏处想。 给你十分钟，好好调整状态，回来工作。快点来到成年人的世界吧。